逮到了吧？今天出来给小鸟抓虫子，结果看到了好多蜻蜓，顺手就抓了一只。这个营养应该还不错，我们给它带回去。走到这里的时候，发现这个小水坑里面居然有一条小鱼，这躲在石板下面的。哎呦，还不止一条。哎，还不好逮，把这个石板也拿掉，说不定还有。哎呦，好多啊！好大一群。给它赶到这边来。什么东西？居然是一个小蝌蚪！看呀，已经长腿了。这是一只青蛙。这种小蝌蚪上次我们养的还有，这只给它放掉，放到这个深水里面去。来把这两条鱼逮起来。逮了一条，这样。就这么小个地方，你还跟我玩捉迷藏？这个水浑浊了，不好看。咦，躲哪儿去了？哎，逮到了，是一条螃皮。哦，你还想跑？哇，这个颜值还挺高的。这下把你逮到了吧？这条螃皮拿回来好像有点游不稳呐，谁让你乱跳的？刚刚可能摔晕了，这已经摔破了的。本来看你颜值挺高的，想给你养着，结果你要乱跳，这下养不活了哦。它还在跳，这个家伙已经等不及要吃了。这么高的颜值，说实话，本来我还是有点舍不得的。这已经没办法再抢救了。来，张嘴，就这样就被它吞掉了。看一下这个小家伙，身上的羽毛越长越多了，背部现在慢慢的已经被羽毛覆盖了。还要吃，一次不能吃太多了。这种小鸟要少食多餐，我们晚一点再喂它。